纵观中国股市20多年，风云涌变，大起大落，金融危机和金融泡沫频繁爆发的灾难，使中国大部分股民亏损累累，血本无归。全面普及股民教育和股市文化已是迫在眉睫。为推动中国资本市场的健康理性和繁荣稳定，股海沉浮系列电影顺势而生，一个崭新的股市电影时代正式开启。股海沉浮系列电影由国内一线知名导演、制片人、强大股民阵容联袂打造，总投资预计3亿元，是中国第一部由全股民演员演绎的电影，第一部采用真实 K 线图、真实股票案例演绎的电影，第一部由股民投资、股民策划、真实反映股民生活和投资的电影，第一部以传播正确投资理念和实战技巧为目的的电影，第一部把股市生活化、生活股市化、最通俗易懂的电影。股海沉浮首推3部电影，股海沉浮一，奇迹创造奇迹，股海沉浮二，让庄稼落奔，股海沉浮三，股市不相信眼泪。电影中有关股市投资理念和实战技能的内容，均根据黄华奇先生同名著作的《奇迹创造奇迹，让庄稼落奔，股市不相信眼泪》书籍改编，由福州健客文化传媒有限公司担任总策划。黄华奇先生现任福州健客文化传媒有限公司、福州健客投资管理有限公司董事长，北大证券大讲堂首席讲师，网络健客大学校长，从事资本市场理论教学和实战交易工作20多年。黄华奇先生讲座风格通俗易懂，幽默风趣，客观务实，极具分析和实战意义，是投资者做到手中有股、心中无股、人股合一的最高境界。目前讲座视频达400多集，公开的网络视频点击率累计高达1亿人次之多。目前第一部电影《股海沉浮一：奇迹创造奇迹》已经进入股民演员海选阶段，主要演员88名，要求2年以上股市投资经历；群众演员80000名，要求1年以上股市投资经历。到时将参加鸟巢大型投资讲座、股民演唱会、电影剧情实景拍摄。报名官方微信：股海沉浮首字母拼音加188。凡关注微信了解电影详情，即可免费获得股市剑客400集投资实战经典讲座视频，这将是中国股民最大的福利，重生的机遇就在你手中。及时改变命运，技能创造财富，你准备好了吗？5、4、3、2、1，起！股市黑马横空出世，一剑定乾坤。喂，大家好，在上课之前啊，先把本人的这个书籍销售购买的方式给大家讲一讲啊。黄华奇先生的系列著作的购买方式，书籍名称《奇迹创造奇迹》，让庄家裸奔，以及《股市不相信眼泪：绝密炒股100招》。然后购买的方式，一种是通过官方淘宝店购买，淘宝店的店名是股市剑客梦工厂，网址是 http://股市剑客梦工厂第一个字母，第二淘宝全拼.com，然后这个二维码可以扫一扫。第二种购买方式是微信购买，微信号的名称是股海沉浮电影啊，然后微信号是股海沉浮第一个字母188，二维码可以扫一下。然后第二个微信号，微信名称是股市剑客，微信号是股市剑客第一个字母168，二维码扫一扫就可以购买啊本人的系列书籍啊。
这个剑客文化传媒官方网站 http://www.剑客文化传媒.com 啊，登录官方网站也可以购买啊，然后淘宝以及官方微信都可以购买啊。那么呢，这个公告完毕，我们正式开始讲课。好，大家晚上好啊。这个一周的时间过得非常快啊，这个我还没讲发一啊，我们的猎豹就发一了啊。好，就算你回答对了，好不好？这个今天我们接着讲课啊，一周才讲一节课，每一节课都要认真的对待。我是在认真对待的，不知道你的认真态度怎么样啊？我相信大家每一节课都是全力以赴去学一些东西。每一节课应该当都是精华当中的精华总结出来的，提炼出来的。第一个系列每一节课都应该是一个系列啊，我是把一个系列里边最精华的东西提炼出来，让大家去感悟市场核心本质的一些东西，让你从此不再迷茫，不再盲目。今天给大家讲股市剑客与狼共舞系列七，平衡结构理论。这个课我曾经也讲过一个系列哦。今天我把里边核心本质的东西给大家介绍一下。世界万事万物都在平衡和不平衡中反复运动，整个世界是处于在一种动态的平衡之中。那我问大家，所有的物体是平衡的时间多还是不平衡的时间多？回答，世界是平衡的时间多还是不平衡的时间多？不平衡的多，平衡的多，一样多。究竟是平衡的多还是不平衡的多？很多人都不知道啊。如果不平衡的多，那对不起，你今天晚上就没办法坐在这里啊听我讲座了，明白吧？因为你坐的那大部分是平衡的，不平衡你就摔倒了。摔倒的时间多还是不摔倒的时间多啊？如果你每时每刻都摔倒，那就麻烦了啊，你还在不平衡的时候多，大部分时间都是平衡的啊。等一下我还会举更多的例子说明，平衡的时间多，平衡是长期性的，不平衡是短暂性的，有的时候是瞬间性的啊。你走路的时候突然之间摔倒了，是不是一瞬之间，对吧？紧接着你又爬起来的，对吗？你还是平衡的，不平衡的是极少数。好，不平衡的物体，不平衡的物体最终会通过某种运动恢复到平衡，平衡的物体最终会受到外力的干扰作用破坏平衡。所以世界上没有永远的不平衡，也没有永久的平衡，
不平衡是短暂的，平衡是大势所趋。只有大部分时间是平衡的，这个世界才能够维持正常的运转。所以平衡是大势所趋，是长期的，永远的平衡是不存在的，永远的不平衡也是不存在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啊，地球的地质岩层每时每刻都在运动，对吗？但是总体上它是保持着相对稳定平衡的。如果这个地球不平衡，每时每刻如果不保持平衡，你就麻烦了啊，你就死翘翘了。但偶尔也会被短暂的不平衡被啊，会出现短暂的不平衡，对吧？比如说地震，本来这个地球是平衡的，偶尔也会出现地震，对，火山爆发。但是地震是不是天天都有啊？啊，地震是不是天天都有啊？火山爆发是不是天天都有啊？不会吧？嗯，即使火山很多，地震也很多，对吧？但是在同一个地区，它就不是天天爆发，对吗？所以地震它也是非常短暂的，对吗？有的就那么几秒钟，有的就那么两三分钟，对吗？你汶川地震不也就是那几分钟吗？啊，搞死了十来万人。这个东南亚海啸不也就是那个几十分钟，对吧？也搞死了几十万人。如果天天搞死几十万，这个地球还有人了吗？一个鞭炮你给它放在那儿，在没有外力的影响下，它是不是长期保持平衡的，对吧？当遇到火源的时候，当遇到高温的时候，它就不平衡了。但是不平衡那就是砰一下没了啊。你听清楚啊，你现在没听清楚，你等一下讲股票的时候你就听不明白了啊。很多人就说我东扯西扯，跟股票没关系，很有关系。你仔细观察一下我讲的前面的所有的东西，都是跟股票一一对应的，前面没讲股票，但是跟股票特有关系。每一次大的地震里边还包含着大小不一、数量不等的余震，所以每一次不平衡，它里边还有很多微小不等的平衡和不平衡在里边啊。地震结束之后，它又会恢复较长时间新的平衡稳定。好，我就举到人体了啊。人的体内大部分时间是平衡的，但当能量消耗到一定的程度之后，就会感觉到饥饿而失去平衡。为什么饥饿啊？啊，为什么饥饿？大家回答一下，为什么饥饿？嗯，是不是你的体内已经发生了不平衡，对吗？那么这个时候你就要补充能量，因为体内的能量已经跟不上你的体力了，你就要补充能量。你的体内平衡已经被打破了，然后我们吃饭之后呢，是不是就又恢复到平衡了？嗯，请问你大部分时间是在吃饭，还是在大部分时间在
干别的事情呢？啊，你的饥饿是不是每时每刻都饥饿？你一天只吃三顿饭，你只有到三顿饭的时候，你才会感觉到饥饿。其他24个小时，你基本上都是平衡的，不是你每时每刻都饥饿，每时每刻都在吃饭，对吗？这是能量失去平衡，你补充能量就够了。当我们体内产生的消化垃圾过多时，你就会感觉憋得难受，啊，失去平衡。你为什么难受啊？啊，你吃多了，你为什么觉得难受？嗯，是不是你体内不平衡了，对吧？你饥饿是因为你体内少一点什么东西，对吧？你屁股憋得难受是因为你体内多了一点什么东西，你知道吗？啊？但是往厕所一蹬，短短几分钟就搞定了，对吧？小的也就是分秒钟，大的也不过十来分钟。你在厕所蹬过一天吗？啊？你体内大部分时间是平衡的，是舒服的。人类不平衡，人类不平衡，他就不舒服了。你为什么生气了？你知道吗？啊？是不是你体内郁闷的情绪过多了，对吧？要发泄出去，对吗？嗯？你们初中的时候、高中的时候有没有学过调节情绪啊？有还是没有？啊？有还是没有？啊？有还是没有？你们都没学过怎么调节情绪啊？啊？理性是闸门，情绪是洪水。你都是看样子都学习都不够认真啊，不够认真。啊，可能老一辈可能没学啊，老一辈的没学，应该奔三的人都学了，啊，奔四的就不一定了，奔二的那就更学了，啊。吼几声，骂几句，人为什么要骂人呢？因为体内情绪不平衡，知道吧？要发泄一下。万一不行，去摔桌子、摔碗，再不行在地下蹬几下，发泄一下。啊！所以，当人体保持平衡的时候，那是很舒服的；当你哪儿不舒服的时候，你的体内一定失去平衡了。啊！整体上，人体大部分时间是不平衡的啊，是平衡的，平不平衡只是短暂的。刚才讲到了自然界物体的平衡规律，人体的生理平衡规律，它是这样的啊，平衡是长时间的，不平衡是短暂的。那么股市的运行规律更是这样。讲到股市来了啊，牛市在上涨的过程中，大部分时间会保持上涨平衡，但涨得太高了，它就会失去原有的上升平衡，需要通过下跌来回归平衡，这叫物极必反，市场就会进于熊市。有永远的熊市吗？有永远的牛市吗？啊？有，怎么没有了？你六零七年的时候，我们中国人啊，万点不是梦，20000点也不是梦，怎么没有了？大跃进就是这样嘛。
2000年奔向共产主义，怎么没有了？啊？没有做不到，只有想不到，对吧？这就是中国人永无止境的想象未来的空间。千万不要这样，大自然它是有一定规律的，没有永远的平衡，这个平衡最终会被打破。上涨它是有极限的，当超过了一定的极限，在外力的作用下就会打破这个平衡，也不会永久下跌。前期股市跌到1800点的时候，很多人都在预测1600点、1000点、900点，是这样吗？啊？难道你一点都没听说过啊？你今天学了平衡结构理论，你就不会再这样讲了啊！你再这样讲，别人会认为你无知，你也白学了。熊市在下跌的过程中，大部分时间也会保持下跌的平衡，当跌得太多了，在外力的作用下，也就反作用力的作用下，它会失去原有的平衡，需要通过上涨来修复平衡。市场总是在平衡到不平衡，再有不平衡到平衡，在这个过程中反复不停的运动，并且始终保持着相对的平衡。平衡是长期状态，不平衡的状态是短暂的。在上涨或下跌的长期趋势平衡中，中途还会发生不同结构、不同级别的上涨平衡、横盘平衡或者下跌平衡。这句话不太好理解啊，我给你翻译一下。在上涨趋势当中，它的整体上是保持着上涨的平衡，一直到行情的结束。那么在上涨的过程中，它并不是一直是上涨平衡，中途会出现短暂性的或者阶段性的打破阶段性平衡。比如说我涨一段时间，上涨过程是平衡的，但是我马上要打破这个阶段性的平衡，我要横盘一下啊，要横盘一下。那么横盘从上涨到横盘是不是打破原有的平衡？回答啊，原来是上涨平衡，但是上涨平衡被打破之后，它就变成横盘平衡。那么横盘一段时间之后，在外力的作用下，诸多力量它继续在积累，它继续拉升。那么拉升是不是打破了原来横盘的平衡？明白吧？啊，在一轮上升趋势中，它有不同级别的平衡，有上涨平衡，有横盘平衡，再上涨平衡，再横盘平衡，反反复复一直到行情的结束。那么下跌也是一样，有下跌平衡，下跌是不是一直下跌，天天下跌？不是吧？下跌一段时间之后，在外力的作用下，它不跌了，它也进于反弹或者说是横盘平衡，平衡一段时间再一次被外力打破，我继续杀跌。大趋势有一个上涨趋势平衡和下跌趋势平衡，那么在同一个
上涨趋势当中，它仍然有不同的小一点级别的平衡，我们称之它为阶段性的平衡，阶段性的上涨，阶段性的横盘，再一次阶段性的拉升，或者阶段性的回调，这个能明白吧？这个能明白吧？看能不能明白啊？这叫大趋势和小趋势，大趋势和小趋势，对，大周期和小周期。你这个不，你这个没听明白，等一下我讲更细的东西，你就很比较难明白了啊。总之，大部分时间是平衡的，不平衡只是短暂的，啊。比如说中头，它有不同的结构，比如说它的幅度，震荡的幅度不同，上涨的幅度不同，上涨的时间不同，横盘的时间不同，这有一点点的区别啊。好，这里有两个概念，大家区分一下，横盘和平衡，这两个概念有区别吗？啊？我们大部分人认为这个横盘就像天平一样，这个叫平衡。横盘和平衡有区别吗？好，那我告诉你好不好？横盘它只是平衡当中的一种，平衡当中的一种。平衡分为三种，哪三种？告诉我，平衡分为三种，哪三种？平衡分为三种，上下平衡啊，我们何少华搞对了啊，季末搞对了，上涨平衡，横盘平衡，下跌平衡，你在股市当中不就是这三种吗？那有的人说上涨怎么会平衡呢？你站着是一种平衡，请问你走路是不是平衡？跑步是不是平衡？回答啊，你站着不动它也是一种平衡，你原地踏步也是一种平衡，对吧？你跑步也是一种平衡，你不平衡你就摔倒了，你知道吗？运动的也是平衡，因为你跑步你整体身体上是平衡的，虽然你是运动的，对，那就要运动中的平衡，叫持续状态，也是对的啊。这我们很多人还是感悟力还是比较好的，反应速度还是比较好的啊。下跌也是一种平衡，有的是匀速平衡啊，有的是加速平衡，100米冲刺它最后有没有加速？有加速，对吧？它也是一种平衡，只是这一种平衡它和匀速平衡不一样，从匀速平衡到加速平衡中间经历了一个短暂的不平衡，你原来是匀速运动，突然你就到加速运动，对吧？100米赛跑就是这样，但是中间是有打哦短暂的打破这种不平衡的啊。故对我们这个好人一生平安打讲了一句话非常对，也是大家所关心的，那股市什么时候才是不平衡的呢？什么时候才是不平衡的？不平衡的，你看我们猎豹就搞出来了，猎豹就搞出来了，在突破的那一天，短暂的那一天就叫不平衡，明白了没有？你原来横盘横盘，它突然之间不横盘了，是吗？突然之间拐点了，进入上涨，那个一刻就叫不打破平衡，打破原有的平衡，产生了不平衡，
那么不平衡之后会不是不是又进入了一个新的平衡，对吗？能不能明白啊？原来是横盘平衡，现在突然之间启动了，是不是打破原有的横盘平衡了？它不再横盘了，后期不再平衡，不再横盘了，你明白吗？因为它进入一个新的平衡了，叫上涨平衡。所以不平衡它是很短暂的，你看到吗？我刚才讲了这么多，你没有认真去听过啊？请问你每时每刻都打屁吗？啊？打屁就是那一下，嘣，那一刻是不平衡的，打完屁之后，它又进入一个新的平衡，明白吗？好，搞明白了，你提这个提出问题，我觉得很好啊，提出问题我是非常喜欢的，说明你这个还有东西没搞明白，我讲了就明白了，对吗？我不是在批评大家啊，我任何时候都没有批评大家，你讲出一个大家都关心的问题，不是你一个人关心，说明你认真学习了，说明你在思考问题啊。大家有问题的时候随时发出来啊，我是眼观六路耳闻八方的，别看我眼睛小啊。好，感谢大家的配合啊。好，这是刚才横盘知识平衡当中的一种啊，不要混为一谈。大盘的平衡结构是这样，大盘的平衡结构是这样，个股的平衡规律也是一模一样。股市当中，大盘它处于动态的平衡之中，个股也符合平衡规律。那么这里有一个平衡结构，我刚才只给大家讲了平衡，对吗？没讲结构啊。没有讲结构，我等一下会具体给大家讲结构，平衡结构理论。是两个概念啊。平衡结构理论是两个概念，记住啊，我刚才只给大家讲了平衡，没讲结构，等一下我还会具体的讲平衡结构啊。平衡是一个概念，结构是一个概念，平衡结构又是一个概念啊。所以个股涨多必跌，跌多必涨，熟练的掌握市场的平衡结构理论，对我们投资者准确的把握市场运行规律，并且做出正确的买卖决策是非常有帮助的。我们经常很多人问我，黄老师，这个股票还持有吗？黄老师，这个股票可以买吗？因为你根本就不知道股票处于高位、低位还是中位，你连这个都不知道，所以你不知道还要不要持有，所以你不知道这只股票该不该买，高位你就不要买，低位可以买，低位可以持有，高位就不要持有了。你把这个东西搞明白了，你以后就不会再问了。今天给大家讲四个标题：大盘上涨时的平衡结构理论，大盘下跌时的平衡结构理论，个股上涨时的平衡结构理论，个股下跌时的平衡结构理论。你把这几个问题搞明白了，你就知道大盘是不是止跌了，大盘目前是低位还是高位，还有机会没机会，是不是该入场了。
你的个股有没有投资价值，有没有风险，你就很明白了。你觉得我讲的这个东西重要吗？啊，我讲的这个东西重要吗？对你来说，嗯，我全部都是讲核心本质的东西啊。如果你连核心本质的东西都没有掌握，你别说你去研究基本面了，研究技术面了，你研究死都没有用，我告诉你。第一个标题，大盘上涨时的平衡结构理论，在大盘下跌趋势的末期，两个字很重要，末期。由于前期跌幅过大，空方力量整体上是不是越来越小啊？嗯，该杀跌的都杀了，不该杀的就是死猪不怕热水烫的，不卖了，所以杀跌的动力越来越小。同时由于市场的投资价值越来越多的显现出来，我们前一段时间很多银行股只有3倍、4倍、5倍的市盈率，对吗？是不是有投资价值，对吗？啊，在大盘下跌的末期，很多股票都有投资价值。我告诉你，现在是炒股票的黄金时期。很多人这两天，在前一段时间大盘涨，哎呦，我没赚到钱呐！万一大盘一跌呀，我是不是没机会了？还有机会没机会？你告诉我，啊，还有机会吗？很多人不知道啊，有没有机会啊？连有机会没机会你都不知道。请问现在大盘离历史高点还有多远？有人告诉我吗？啊，还有多远？历史高点的6000点，你觉得现在很快能涨到6000点吗？路漫漫其修远兮，吾将上下而求索，还有很多很多机会。现在跌有上涨1倍、2倍、3倍空间的股票多还是不多？啊，多还是不多？我们很多人呐、啊，我啊，这是前两天有一个网友哈、啊，我说现在股市当中还有1倍、2倍、3倍的股票多还是不多啊？他说恐怕不多了吧？嗯，我们很多人只看到创业板，前期创业板涨了对吧？中小板涨了吗？啊，主板涨了吗？现在有3倍以上的股票，我告诉你起码有5-600只，5-600只你随便搞一只不行的 啊？我们很多人呢、啊、不知道机会来了，还在那边悲观，还在那边垂头丧气，还在那边绝望，哎呀，股票的大盘涨了，我的股票还没涨。你没涨，你的股票没涨，你卖了就涨了，我告诉你。现在是投资的最佳时期，大盘再创短期内再创新低的可能性都没有了，没有了，已经过了，决定了，明白吧？这一段时间大量的资金在开始往里面进，你开户的数量都开始多了，还没有达到疯狂的时候。所以当大盘处于底部区域的时候，市场被严重低估，那么多方的力量开始逐步积累，
当做多力量彻底战胜空方力量的时候，下跌趋势的平衡就被彻底打破。经过短暂的不平衡之后，大盘会进入新的上涨趋势平衡。现在下跌趋势的平衡已经结束了，已经被打破了，现在进入上升趋势平衡。我们现在就处在这个阶段，上升趋势平衡一旦形成，它会维持相当长的一段时间，会维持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听明白了吗？搞不好未来三年内有很多机会产生，你把钱准备好，你把能力搞会，未来三年内你有很多机会在里边，不会有系统性的风险出现。从2007年的下半年，你们到现在几年了？几年了？几年的绝望你都熬过来了，现在却熬不住了。我多次给大家讲，马上就要解放了，你要投降国民党，你觉得国民党在台湾搞资本主义很好，马上就解放了。可惜很多人还没解放就投降了。在上涨趋势的初期，由于做多的力量不是特别强大，多空力量基本保持平衡，大盘会在底部区域维持一段时间的横盘筑底平衡状态。当多方力量累积，逐步累积，并且占绝对优势时，是不是打破了这个横盘平衡？大盘就会进入一个新的上涨趋势平衡。这个时期已经过了，已经过了，大盘的底部平衡已经过了，已经被上涨打破。然后现在上涨一段时间之后，上涨平衡有没有被打破？上涨平衡有没有被打破？现在已经不是上涨平衡了，前一段时间888涨了一段时间，一个月不到，对吧？十几二十天了，然后被横盘平衡打破，我们现在就处在这个位置。大盘上涨一段时间之后，由于积累了大量的获利盘，部分获利盘的做空抛压越来越多，所有的不平衡都是由于力量的对比不均匀，对吧？不平等。你大盘上涨了一段时间之后，有一部分人赚钱了，那么他就要抛压越来越多，做多的能量就越来越弱，那么空方的力量就占有短暂的优势，阶段性的上涨平衡就被打破，大盘就会进入阶段性的上涨横盘整理平衡，现在就刚好处在这个位置。这是阶段性的上涨之后出现的横盘整理平衡。横盘整理平衡的目的是什么？是为了消化空方力量，卖的人叫空方，买的人叫多方。你横盘平衡，那些赚钱的人他就熬不住了，生怕往下跌，那就卖了。那么还没有资金，还没有进场的人，你横盘我就逢低就买，对吗？那么就积累了做多的动能，
当做多的动能积累到一定的程度，那么这种横盘平衡很快就会被打破，重新回到上涨趋势的平衡当中。前一段时间大盘是不是有突破过新高啊？有没有突破过新高？在8月18号短期内好像突破了新高，但是目前还在一个上升骑行的一个平行的上骑行通道里面啊，应该是在一个这个轨道里面运行。真正的打破应该在这个把这个平行通道要打破掉，才是进入一个拉升平衡。所以在上涨趋势中，大盘就是这样反反复复的在阶段性的横盘平衡，上涨平衡，再到横盘平衡，一直到上涨趋势平衡结束，到整个上涨趋势结束，重新进入下跌趋势的平衡。行情正是在上涨和下跌趋势平衡中循环运行，永不停息。这就是牛市过了熊市，熊市过了牛市。我们很多人跌了，熬了好几年了，熬了好几年了啊。绝望了。熊市过了不就是牛市吗？从2007年到现在，在这6-7年的不好的行情当中，我每一天都在股市里边，你们从2009年开始听我的课，从2009年到2014年，我有停止过讲课吗？没有吧？现在已经是建科大学第六期，已经招生都招了6期了。毕业已经毕业5期了。过一段时间我第7期就开学了。大盘在上涨趋势的平衡中，一般来说前期跌幅越大，时间越长，注意听了啊，前期跌幅越大，时间越长，后期上涨趋势的平衡维持的时间也越长，涨幅也越大。大盘从6000点一直跌到1600点，现在才2200点，跌了这么长的时间了，跌了这么多了，你认为行情短期内会结束吗？啊，股市提前于经济半年的时间开始复苏，我们的经济还没有复苏，对吧？股市已经提前的反映出来了，预示着未来的2-3年甚至4-5年之内有很多结构性的行情在里边。但是不因为有行情大家就掉以轻心了。牛市当中有没有风险？告诉我，牛市当中有没有风险？牛市当中有没有风险？有没有大风险？有没有大风险？
没有，有的人说没有，有的人说有啊，怎么会没有大风险呢？你们都没有经历过五三零的时候啊，没经历过啊，那是第二正儿八经的牛市，那个时候才3000点，很多股票短期内一周时间不到跌了50%-60%-40%，一周时间就跌就腰斩了，我告诉你啊，怎么不可能呢？你记清楚了。请问现在创业板点位高还是不高？回答，现在创业板的点位高还是不高啊？一旦哪一天创业板涨不动了，大盘顺势给它砸几天，创业板会出现恐慌性的下跌，几天就给你腰斩了，我告诉你啊。但是所有的股票都腰斩吗？但是很多股票就不跌，我告诉你啊，很多股票你大盘跌一天跌几百点，那个时候一天跌270点，但是当时蓝筹股都没跌，中小板垃圾股几天就给你腰斩了，因为中间有个冷冻，懂吗？冷冻。如果大家有兴趣啊，有兴趣，五三零，2007年的5月30号，接下来的四天，啊，接下来的四天属于股灾，60%-70%的股票是5个跌停板，但是还有20%-30%的股票根本就没跌。大家有兴趣把云南铜业打出来，云南铜业打出来，好吧？云南铜业打出来了吗？找一下2007年的5月30号，5月30号之后，2007年的5月30号之后，2007年5月30号很多股票是跌停的啊，并且是5个跌停。云南铜业跌停了吗？啊，跌停了吗？找啊找，慢慢找。大家找股票的速度啊不够快啊，不够快，鼠标一移动一下大致的位置，然后把它一放大，你就看得非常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跌停了是吧？有5个跌停吗？啊，当时的有色金属包括吉恩镍业，很多股票都是涨的啦，很多股票都是涨的，大盘跌200多点，很多股票是涨的。好，所以我们去研究大盘的结构，如果大盘前期跌幅很大，时间越长，那么未来上涨的空间就越大，上涨的时间就会长。在2009年的时候，大盘上涨的幅度不够大，那么从2009年之后，下跌的幅度也不会大。2006-2007年上涨的幅度比较大，那么在未来上涨的幅度也会大。请问6000点是历史的最高点吗？6000点是未来历史的最高点吗？请问6000点是未来历史的最高点吗？
不一定，有的人说不一定啊，不是不一定，是不是。刚才跟你讲了半天你没听明白啊，平衡终究会被打破啊，历史高点终究会被打破，因为你只有再一次回到历史高点的时候，这个整个大盘的结构就显得平衡了，对吗？现在我现在讲结构平衡了啊，我刚才讲的这么一段你们都还没有去思索啊，这个是结构平衡。你前期涨了那么高，你未来只有还要涨得那么高，你整个结构就平衡了。你前期跌了这么多，你未来只有涨得那么高，它才会显得平衡。你涨得那么高，你只有跌得那么低，你才会平衡。这个是整个框架结构的平衡。你房子这一边做得比较高，你那一边做得比较低，你这个整个房子结构不平衡，你会倒掉，你知道吗？会倒掉。所以你不要想象，哇，那个6000点可能是永远的历史高点，不是，没有最高，只有什么？下面你去回答了啊。只有更高，没有最高。现在美国股市从这个啊10000多点、20000多点，未来你说得准啊？我们才几千点、2000多点，20000多点，不是没有可能啊。不是没有可能，当中国股市成为国际的第一大股市，当中国成为世界的金融中心的时候，20000点不是梦啊，不是梦。当然那是遥远的事情，我们看不看得到打个问号，长寿一点的老不死的可能会看得到，反正我是看不到的啊，我不会很长寿。好，这是整个大盘的结构，它是从长期来看整体的涨跌幅度，它会保持一个相对的平衡结构，整体上它要保持一个相对的平衡结构。从哪里来会到哪里去啊？但是大盘整体上啊，整体上它是向上走的，整体上是向上走的，人类的进步嘛，人类的进步，社会的发展。第五，大盘前期的跌幅越大，我们投资者买入股票获利的概率越大，尤其是在上涨趋势平衡形成的初期，获利的机会更多，失败的概率就越小。我们把握机会获取财富。大盘跌了这么多了，我们很多人还空仓不？大盘从6000点跌到1600点，然后又涨到3000多点，又跌到1800点，现在才2200点。
你现在随便捡一只股票进去，你都会赚钱哦。找一只低位一点的，未来要保持平衡，涨到高位才能保持平衡的，啊，对，我们有点二啊，有点二，说周围好多人空仓，他就是有点二，啊，确实很多人空仓。现在大盘涨啊跌啊都跟你没有关系啦，已经跟你没有关系啦。你随便找一只相对低位的股票，流通盘不要那么大的，股性活跃一点的，业绩不亏损的，甚至亏损的也在疯狂涨，对吧？啊？请问这一段时间，这一段时间啊，最近一两个月，是不是都是大牛股？是不是都是低位起来的？先回答我。嗯，大牛股是不是都是跌的比较多的股票起来的？你先回答我啊。难道是涨得高的股票出现大牛股吗？你都看不到一种现象，你怪得很啊！你把最近两个月排行榜，最近两个月涨得比较多的，不要找多。就找十只或者二十只五十只，都是在低位起来的，管它基本面好还是不好。当然中小盘的股票多一点，对吧？大盘股的大牛股还没有出现。大盘股的大牛股什么时候出现？我现在要问另外一个问题了啊，大盘的大牛股什么时候才会出现？嗯，我看有没有啊？我们何少华是搞对了啊，牛市的中后期才会出现。大盘的大牛股在牛市的中后期才出现，而我们很多人这个在牛市的初期他就开始去追大盘股了。我前期在群里面有很多次发个信息，对吗？我告诉你，权重股不会持续。听到过这句话的，在群中有听到过这句话的，发个一，好吧？发个一。但是很多人一看到银行股涨高，创伤股涨高，然后自己的手中的股票不涨，去搞权重股去了。我已经告诉你了，为什么不会涨啊？啊？为什么不会涨啊？有人告诉我为什么不会涨？为什么不会持续？为什么不会持续？啊？有人告诉我吗？为什么啊？流通盘大，机会不成熟，拉不动。容易赚钱的股票都还没炒完，他怎么会去做大盘股呢？市场的资金永远只追那些涨速比较快的股票，不可能。这个时候大盘第一在建仓阶段，第二它需要大量的资金才拉得动。什么时候大盘股才有大资金呢？你告诉我，什么时候大盘股才有大量的资金进去？有人告诉我吗？哎，53号搞对了，74号搞对了，只有中小盘股全部炒光光了，没人炒了，那么这个时候大量的资金就会从中小盘里面退出来，退出来到哪里去啊？啊？都去搞大盘股去了，那个苗条的女人都被别人搞跑了，年纪轻一点的都被人搞跑了，搞光了。
最后没得搞了，那就只有搞一些性感一点的，对吗？你没得搞了，那你打光棍，你为了传宗接代，为了不打光棍，性感一点的你也把它搞了。能听明白吗？啊，有的选择的时候当然是择优录取，对吧？所以在牛大盘上升趋势的初期，机会是很好的，大家把大盘打出来好不好？从2005年开始把大盘打出来，看到吗？大盘从2001年一直到2005年，五年时间，路漫漫其修远兮，吾将向下而求索，还没有上下而求索啊，当然也有上下，上下整体上是向下的。五年时间，两年的大牛市就搞定了啊。那么这里面按道理到前期245点是前期历史高点，对吧？按道理到这个位置就大盘的结构就平衡了，对吗？那为什么要多一点呢？它不是绝对的平衡，整个结构它不是绝对的平衡，它会受到经济环境的影响，整个市场心理因素的影响，它会超过这个结构。那么当你超过这个结构的时候，对，它会形成一个新的平衡结构了。因为你超过了这个结构之后，那么后期下跌它也会超过这个结构，它下跌就不只是跌到2245点，明白吧？因为它涨已经超过了，所以它下跌也会超过。从2005年2245点跌到998点，中间只跌了1500点，对吧？只跌了1500点，那么你从6000点跌1500点是不够的，是不够的，因为你涨已经大大的超过了原有的平衡结构，你下跌也要超过前期的平衡结构。好，然后大盘从6000点跌到1600点，然后涨到3000多点，然后再一跌到1800多点，请问后期会怎样啊？啊，你能看到，你可能看到未来的趋势吗？啊，能看到未来的趋势吗？起码前期的3400点这个点位是很容易被打破的，3400点，现在2200点，如果大盘再涨1200点，请问你还会赚钱吗？啊，大盘再涨1200点你会赚钱吗？你闭着眼睛都赚钱，除非你频繁操作，你不仅不赚钱，你还会赔钱。好，第二，大盘下跌时的平衡结构，在大盘上涨的末期，由于前期涨幅过大，多方的力量整体上越来越小。大盘涨幅过大，为什么多方力量会越来越小啊？为什么啊？为什么大盘涨多了之后多方的力量越来越小了啊？获利盘出来
落袋为安，操盘的人越来越多。对，你们都讲的不够对，只有何少华讲的稍微对一半。恐高，恐高，因为你的估值越来越高了，恐高心理越来越严重了，这是人的普遍的心理。卖的人他觉得太高了，我赚钱了卖了，没买的人太高了，有恐高心理，我不买。卖的人多了，不买的人少了，那不就跌了吗？对吧？不平衡了。当做空的力量彻底战胜多方力量时，上涨趋势的平衡被彻底打破。经过短暂的不平衡之后，大盘会进入新的下跌趋势平衡，开始下跌。下跌趋势平衡一旦形成，会维持相当长的时间。想明白了吗？一旦下跌趋势形成，很长时间都不会恢复元气，一直到你跌不动的为止，一直到所有的空头死绝了为止，这个时间很难熬啊。嗯，这个时间怎么难熬？我举一个现实的例子给你听一听，听过我09年讲课的人发一个一好不好？就听过我讲课，不要现场听，听过我的录像的，听过我09年录像的发个一。好，请问那个时候我有头发吗？我有头发吗？回答，嗯。现在还有吗？我告诉你，那个时候是有头发的啊。你把你跌得那么惨，我头发还是挺多的。7年时间。嗯，很难熬，真的难熬啊。对，黑衣服黑头发，黑衣服黑头发可能是听过我08年的讲座的啊，08年的现场讲座可能有人听过。哎，对对对，叫阳光，这个26号听我的课，那绝对是太早了啊。那个时候头发很多很多，那个时候叫阳光老师，本来叫光阳的，这个名字没取好啊。当时本来是叫光头阳线，意思是这样啊，但是光头不好听，因为那个时候没光头啊，所以把名字改了一下，叫阳光。结果现在真成了光阳了，现在再叫阳光，那就比较恰当了啊。所以下跌趋势一旦形成，它会维持很长一段时间。在下跌趋势的初期，由于做空力量不是特别强大，多空力量基本保持平衡，大盘会在顶部区域维持一段时间的横盘坐定平衡状态，已经涨不动了，但是这个时候还没有人产生特别大的恐慌，认为未来还有希望，外面的人在观望，里面的人也在观望，所以大盘不会快速下跌，会在高位形成一个短暂的多空力量的平衡，卖的人也还没那么多，然后买的人也没那么多。等到这个短暂的平衡啊，这个顶部的平衡被打破了，空方力量占绝对优势的时候，就会立即打破顶部的
横盘平衡区域，大盘会进入一个新的下跌趋势的平衡状态，这个时候就会产生恐慌。从6000点跌到4000多点，恐慌吗？恐慌吗？从6000多点跌到4000多点的时候恐慌吗？你们都没经历过那个年代啊？股票有的股票跌得多，有的股票还没怎么跌啊，大部分股票还是跌了的啊。恐慌怎么不恐慌呢？恐慌啊，恐慌，跌1000多点不恐慌，恐慌还没有到最恐慌的时候，还没有到最恐慌的时候啊。大盘下跌一段时间之后，由于消化了大量的套牢盘，部分场外资金的做多欲望比较强烈，这个叫抄底资金，做空能量越来越弱。因为大盘经过一段啊急速下跌，一部分人该割肉的恐慌割肉的割了，然后跌了这么多了，有一部分人会抄底。那么这个时候多空力量啊，多方力量占短暂的优势，这抄底资金进去了占短暂优势，大盘跌了这么多了，不卖该不卖的就不卖了，该买的买进，但是这个时候多方力量占短暂优势，阶段性的下跌平衡呢被打破了，大盘会进入一个阶段性的下跌整理横盘平衡。整理横盘平衡的目的是为了什么？目的是为了消化多方力量，继续做空动能。你不是有一部分人想抄底吗？我用这个横盘整理把你消化了，我看你做底能做了多久啊。那么空方力量在继续积累，当买的人不够多了，当卖的人开始越来越多了，那么这个平衡马上就会打破。那么很多人看着不涨了啊，刚才可止跌了，反弹一下，好像看到一点点希望，看到一点点希望，然后又涨，反弹又反弹不多。那么这个时候人的恐慌心理开始慢慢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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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积累，当积累过多的时候，再一次恐慌就会出现，多方的力量重新抬头。就会打破这种下跌平衡啊，下跌横盘平衡，重新回到下跌趋势的平衡，就是这种反反复复阶段性的横盘平衡下跌平衡，一直维持到下跌趋势平衡结束，重新进入上涨趋势平衡啊，重新进入上涨趋势平衡，下跌趋势结束了，就会进入上涨趋势平衡。行情正是这样，在下跌和上涨平衡中循环运行，永不停息。大盘在下跌趋势平衡中，一般来说，前期涨幅越大，时间越长。那么后期下跌趋势的平衡维持时间越长，跌幅越大，这又是讲平衡结构了啊！整个结构，你跌得多就会涨得多。所以在最近的一年多内，我们应该可以预见到超过3400点，超过3400点，大盘前期啊的高啊这个次高点。是3400点，未来应该会超过3400点，能不能达到6000点啊？短期内我不敢预测啊，不敢预测。但3400点，在本轮行情当中是会到达的。
这是一个结构，你跌得多，未来必然会涨得多。要保持一个整体上的相对平衡结构。大盘前期涨幅越大，记住啊，大盘前期涨幅越大，我们投资者买入股票亏损的概率就越大，尤其是在上涨趋势平衡的末期，以及下跌趋势平衡形成的初中期，你亏损的可能性越大，获利的概率就越小，我们尽量回避操作股票。大盘从6000点跌到4000点的时候，很多人那个时候反弹又反弹到5000多点，死的都是这一批人，那个时候只是下跌的初中期。大盘从998点涨起来，涨到6000点，那个时候只跌到4000点，远远都没有跌到位。你不亏才怪呀！对，有人说国金证券，你有我这个能力，你也可以去做，啊，我熊市能做到这样的票，啊，还有一只票叫做美都控股，都是在熊市里面啊，行情极不好的时候做的，只有短暂的一个阶段性的行情的时候做的，如果你没有这个能力，就千万不要去动，啊，如果你有能力，我告诉你，熊市也能赚钱。如果你没有这个能力，那对不起。好，这是机会啊和风险。大盘都涨了5-6倍了，有的人还要去搞，非要去追高搞，那你不倾家荡产才怪吧。啊，好，这个休息一会儿好不好，休息一个几分钟，接着给大家讲个股。我讲大盘呢大家可能听得没意思，是吧，大家都不喜欢大盘，喜欢个股，那我休息几分钟讲个股吧，好不好。好，接着讲课啊，在这里给大家做一个提示，这个时候大盘不管怎么跌都不必要去恐慌，这个时候该是做中长线或者中线的时候了，如果你频繁操作你不可能赚到钱，今天大盘一跌大部分股票是跌的，你不用去怕它，你如果重新又在那边追涨杀跌，你这一轮行情当中你又会一无所获。这里给大家做一个提示啊，我不想讲太多，个股上涨时的平衡结构理论，大盘的趋势受人为操纵的影响不大，大盘的趋势受人为操纵的影响不大，受整体经济环境和市场所有者啊，投资者，所有投资者的投资意愿影响比较大，大盘受整体经济环境和市场所有投资者的投资意愿影响比较大，而个股既受大盘环境的影响，也受到个股主力操纵股价的影响，所以其平衡结构更加具有不规则性，但整体上还是可以从平衡结构中找到一定的规律。
还我讲这句话能不能听明白啊？大盘是比较符合平衡结构的，但个股它受人为主力操纵的影响，有的地方符合平衡结构，有的地方不符合，但整体上是符合的。个别特例，比如说一只股票创个历史新高，它还会涨很多，对吗？有的股票没有跌多少，大盘跌这么多，它也没跌多少，这是特例比较多一点啊。但是整体上它还是符合平衡结构规律的，然后我慢慢讲啊，你慢慢去听。在个股下跌趋势的末期，股票因跌幅较大，杀跌力量极其微弱，加之股票的价值被严重低估，一些有先见之明的主力和大众投资者开始逐步买入股票，买方的力量明显大于卖方的力量。前一段时间大盘就是这样，股价的下跌平衡趋势被打破，股价逐步进入新的上升平衡趋势。在上涨平衡趋势形成的初期，由于主力希望在低位吸纳足够的廉价筹码，不会快速的大量买进，加之上升趋势不明显，场外的投资者也大部分处于观望态度，不敢轻易入场，所以买卖双方的力量悬殊不大，股价会在低位形成一个相对平衡的横盘区域。什么叫筑底？筑底是怎么形成的？筑底是怎么形成的？为什么会形成一个底部区域？我现在讲个股，没讲大盘啊。为什么个股会在低位形成一个底部区域？我刚才讲了这么多，你不知道你听明白了没有？为什么个股有一个筑底的过程在里边？第一个，有先见之明的主力开始在低位缓慢吸筹，他不会快速吸筹，快速吸筹的成本比较高，缓慢吸筹的成本比较低。那么卖方的力量没那么强大了，买方的力量也没那么强大，主力他慢慢买，力量不大，那么投资者，场外的投资者处于观望态度，力量比较小，所以买卖双方的力量是平衡的，这个平衡短期内它不会被打破，所以有一个筑底的过程在里边。这个筑底是这样来的啊，主力缓慢参与，空方力量不占优势了，多方力量也不占优势。你说只有主力参与怎么不占优势呢？对，是有主力参与，但主力不会大量参与，因为大量参与股价就会往上涨，它的成本就会高，短期内往上涨的太多，它的建仓成本就会高，主力也会试探性的慢慢建仓，它的成本也会低啊。当主力吸筹完毕或者场外资金大量参与时，买方的力量明显大于卖方的力量，这种横盘的平衡状态就会被打破，形成新的上涨平衡状态。
这前一段时间一波上涨就是这样打破底部的平衡状态，进入新的上涨平衡状态。当阶段性的上涨平衡维持一段时间之后，由于积累大量的获利盘，股价会受到获利盘的大量抛压而打破原有的上涨平衡，股价会进入一个新的横盘整理平衡。新的横盘整理平衡，一方面消化空方的获利盘抛售能量，另一方面积累场外资金做多的能量。一旦做多的能量再次占优势，横盘整理平衡就会被打破，股价重新进入拉升上涨的平衡状态。股价就是这样啊，横盘平衡到上涨平衡，再到横盘平衡，再到上涨平衡，反反复复，一直到上涨趋势的结束，进入下跌趋势为止。那大家把这个我前期操作过的艾斯德打出来，艾斯德打出来好不好？我们一点一点的跟你分析好不好？一点一点的分析。002416把它打出来，把最近五年的图形全部打出来啊。从2010年开始到2014年，四年的全部结构图全部打出来啊，行情图全部打出来。这只股票从25块钱跌到4.38块，当进入底部区域的时候，刚开始的时候是不是保持一个相对的平衡，底部一个筑底的平衡状态，对吗？然后在2013年的5月16号左右开始打破这个底部平衡区域，启动一小波，只启动了一小波啊，然后又进入一个横盘整理。这就是我买进去的那个时间，我是7月4号买进，7月4号之前形成了一个横盘平衡区域，然后横盘平衡区域再一次被打破，从9块多钱拉到13块多钱。那么当你阶段性的上涨之后，那么这个时候是不是积累了大量的获利盘？我把它放大一点啊，从7月3号突破这个横盘平衡，打破这个横盘平衡，进入拉升阶段，然后经过一段时间的横盘整理，这个是横盘平衡。这个时候由于获利盘太多，要消化你这个获利盘，叫做空力量，然后积累做多能量。当做多能量再一次积累超过空方能量的时候，在2013年的8月27号再一次拉升，这一次就达到了18块多钱了。然后经过短暂下跌之后，又再一次拉升，达到最高点。这是上涨当中的底部平衡，打破底部平衡，再横盘平衡，再打破横盘平衡，再横盘平衡，打破横盘平衡，短暂横盘，再一次打破。这是整个的上升趋势当中的横盘平衡到上涨平衡，再横盘平衡，再上涨平衡。现在有声音吗？喂，现在有声音吗？刚才一下子自动退出来了啊。对，这个我们何少华在讲打破的拐点在哪里，
突破横盘区域，突破横盘区域放量就是这个点位，有一个突破和确认突破，打破和确认打破，有的打破是假打破的，对吧？有的打破是真打破。突破有力，回抽无力，突破有量，回抽无量，这个叫真打破啊。有的是假打破，是不是？然后突破一下又回来了啊，但是问题不大啊，它终究离打破已经很近了，这个叫试探性的打破。我一次打不破，两次打不破，我真有办法跟你打破。窗户纸有没有听说过啊？啊，窗户纸，我们用手指去捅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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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次捅不穿，两次捅不穿，你多捅几次就捅穿了。好，在上升趋势平衡中，我现在这样讲结构了啊，不讲平衡了。在上升趋势平衡中，阶段性的上涨空间大部分取决于股票左侧下跌趋势的平衡结构。你说这个横盘整理之后启动上涨，那么上涨空间有多大？它取决于左侧下跌趋势中的平衡结构。那么个股的平衡结构，我们用对称性。对称有没有学过啊？没学过的，没学过的发个一给我看一下啊。对称性，这个数学里面都有这个玩意儿啊，啊，基本上都有学啊，基本上都有学。对称呢、啊、我们你自家做房子不是对称的吗？左边一间，右边一间，左边两间，右边两间，对不对？中间一个堂屋，是不是？对，初中几何里面就有对称。那么我们要看左边下跌的结构是怎样的。好，对，中间是中轴，我们中国人做房子就最喜欢对称了，对吧？如果左侧的下跌真空区越大，那么右侧上涨趋势平衡中的阶段性的上涨空间就越大。看这个明白不？啊？当一段横盘平衡被打破了，你的预测上方的上涨空间有多大？你先看一看右边的真空区有多大，真空区越大，那么上涨的空间就越大。因为要保持平衡结构，但并不一定会形成完全对称的平衡结构，这是特例了啊，不一定。有的股票是非常规则的，它会形成比较的对称，但有的股票它并不完全形成对称结构，这个叫天有不测风云，对吧？有没有人一只单眼皮儿一只双眼皮儿的？有没有？
啊，一只眼睛大一只眼睛小，有没有？有还是没有？啊，一只眼睛高一只眼睛低，有没有？有啊，有变异，你懂吗？有变异。好，那么为什么没有形成这种对称结构？有的是与大盘和个股的环境有关，它没有办法形成一个对称；有的与主力的实力有关，它不能形成对称。那么什么样的情况它会突破真空区？你第一，比如说你第一波下跌的真空区是 30%， 但是它在上涨的过程中它会涨 50%。 有的第一波下跌的真空区有 60%， 它上涨的右边上涨的这个区间它只能达到 30%， 有的会超过，有的不能超过。我分两种情况给大家分析一下啊，为什么有的会超过真空区，有的不能超过真空区。好，你听好了啊，很多人不知道，在哪卖，卖还是不卖？如果大盘环境和个股的基本面良好，这是第一个前提条件啊，大盘环境很好，现在大盘天天涨天天涨，然后个股基本面比较好，刚刚公布业绩是吧，增长百分之好几百，这是第一个。如果前期下跌的真空区又不大，然后主力实力又雄厚，看这三个条件看你能不能听明白啊。大盘环境个股基本面比较良好，前期下跌的真空区不大，比较只有30%，然后主力实力又特别雄厚，然后股性比较好，然后前期控盘程度比较高，抗跌性比较强，那么这种阶段性的上涨就会超过前期下跌真空区的幅度。它不完全是形成对称结构，它会突破你这个结构，超过你这个真空区，这是一种情况。如果大盘环境个股基本面不好，然后前期下跌真空区又比较大，然后主力实力又没那么雄厚，前期上涨就很费力气，那么这一种阶段性的上涨就无法走完前期下跌真空区的幅度。看来不来明白啊，我们先看一下前期真空区大不大。前期真空区如果太大了，而你个股就没有那么牛，大盘环境也没那么牛，你就不要持有到真空区结束了，你可能走一半不涨了你就卖了。如果前期真空区也不大，然后个股实力又比较强，大盘环境也比较好，这个时候即使把真空区走完了你也不卖，能听明白吗？啊，对，大盘和个股它不一定是平衡的，它不一定是对应的，因为大盘它受人为操纵的概率不大，影响不大，而个股受人为操纵的影响是比较大的，它不听从你大盘指挥，你知道吗？我刚才说的这三个因素，你只要其中一项就够了，你不要三个因素全部去衡量，有我们就把它搞进去，没有我们就不搞。一个是看大盘个股环境，一个是看前期的跌幅，一个是看主力实力雄厚不雄厚。请问这三个方面我讲过没讲过啊？我都有讲过的啊，这只股票的实力牛不牛，主力实力牛不牛，是可以看出来的。
且其中共区大不大，这个你也可以看得出来，有眼睛的都看得出来。大盘环境好不好，你也可以去预判。好，好，大家把艾斯德打出来，艾斯德打出来，好不好？艾斯德打出来，我用具体的例子给大家说明一下，好不好？用具体的例子说明一下，打出来了吗？00241616，鼠标双击。有一个宿主啊，横坐标正坐标，鼠标双击一下，我们把鼠标放在最低点，放在最低点，你看这个左边这在2012年的8月份这是不是有个横盘，头肩底的左肩下跌到最低点，然后右边也是比较对称的，对吧？然后右肩也形成了一段时间，右肩稍微长一点点，头部左右肩，这是第一个底部平衡，然后被打破之后，在右边的2012年的5月20几号，这样是不是有一个横盘区域，对吗？横盘区域本来从底部到这个横盘区域的这个真空区大吗？啊，从头肩底到5月17号到这个横盘区域左边啊，左边这个横盘区这个空间，这个下跌真空区大吗？先回答一下，下跌真空区大吗？这个真空区不大，本来是要突破的，对吧？因为不大你直接过了就完了，但是在2013年的5月份到7月份之间，大盘好吗？啊，2013年5月份到7月份大盘环境好吗？大盘从2月份下跌一大波，从5月份急速下跌探底一大波暴跌，怎么会好呢？所以它就没有直接涨。如果大盘直接涨，它会在这样横盘吗？你回答啊！如果大盘天天涨，它会在这个位，在哪个位置啊？在，我把它放大一点啊。5月16号，5月16号正式突破新高，只涨了三天，从5月16号、17号、20号只涨三天就结束了啊。涨三天，它刚好只到了左边的这个横盘的位置，这是结构对称，只涨到这儿，啊，好，从7月3号开始打破这个横盘平衡，进入上涨平衡，那么这个时候，左边的真空区是从8块3毛左右，一直到13块。8块3毛到13块，这个真空区大还是不大？嗯，这个真空区大还是不大？8块3毛到13块几块钱？嗯，比较大，是不是？比较大，中等，特大也不是啊，特大也不是，30%-40%。30%-40%，对，接近40%，很大也不是。好，那么这一波上涨，这个是不是已经到达了这个真空区，对还是不对？啊，只是刚好到达，对吗？刚好到达左边的真空区结束的位置，刚好到达这个位置。那么这个位置涨幅30%-40%了，按平衡结构理论，它到这个位置要消化一下，
啊，要消化一下，达到这个结构了。那么如果这个时候大盘像你六年七年那样在这个位置不会横盘，你知道吗？不会横盘，也许它就过了。如果大盘这个时候不是因为大盘从七月份是有反弹的啊，如果大盘没有反弹，也许连这个真空区都走不完。从七月三号开始大盘是有一波反弹的，大家就仔细观察一下大盘啊。所以它这个幅度刚好走完了，就开始进入一个对称性的横盘。好，那么从2013年的8月26号再一次打破这个横盘平衡，那么左边应该它的上一个阻力位也就是真空区是吧，是在15块钱，应该是2011年的11月份这样有一个阻力位，从13块钱左右到15块钱这个真空区大吗？这个真空区大吗？这个真空区大吗？从13块多钱到15块这个真空区大吗？那么从15块又到16块钱左右这个真空区大吗？这两个真空区都不大，都不大。那么都不大，阻力实力又比较强，请问他有必要在这儿停留吗？啊，有必要形成对称性的结构吗？能听明白吗？能听明白吗？一只股票横盘突破之后，你看它左边的真空区够不够大，决定我们卖不卖。如果左边的真空区不大，那么它可以突破真空区，它不形成对称结构，我们就不用卖。所以你看到吗？从8月26号一直涨到哪里？涨到18块钱，到达这个真空区来了，你看到吗？到达2011年的4月份啊，2011年的4月份这个位置，达到这个位置来，在这儿也只是做了一个短暂的停留，然后就一次性就突破新高了。大家看一下上方的真空区大还是不大？你看左边的20块左右啊，20块左右在2011年的3月份到4月份这有一个横盘区域，然后上方12月份2010年的12月份也有一个横盘区域，中间有个小小的真空区，然后上方也有小小的几个小小的真空区，这些小小的真空区对它都构成不了压力。然后个股到上涨末期还有一个理论叫回光返照，回光返照，懂得回光返照吗？这叫最后一波，也叫最后一涨，最后一涨，最后的疯狂，对，最后的疯狂。老人家临死之前了，他头脑特别清醒，把该交代的后事都交代清楚，遗产给谁都搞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你不用担心你哪一天突然间就死了啊，这个遗嘱还没交代，你放心吧，你会交代的，有一个回光返照给你啊。好，接着往下讲，阶段性的横盘平衡，我们刚才是讲的上涨是吧，上涨要有多大的空间，接着我们讲横盘，那么横盘维持的时间，它横盘多长时间，这个我们去研究一下。
它也取决于左侧交易中横盘平衡时间。基本上横盘时间是差不多的，当然它也不一定完全对等，大盘环境好，然后主力锁仓好，换手率比较高，那么横盘维持的时间就会比较短，这个平衡时间就会短。大盘环境短暂利空，或者主力没有锁仓，或者换手率比较低，那么横盘时间就会比较长。我们很多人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横盘时间又是多少，不容易判断，对吧？刚才这个何少华问的什么东西？问的什么东西？啊？是不是问这个回光返照？啊？还是问横盘时间？对，啊，横盘时间，从这几个方面去判断，正常时间它是跟左右是对等的。如果左边横盘时间非常长，那么右边横盘时间也会比较长。那么这个是为什么？是心理因素，是心理因素。大家感觉到那儿横盘时间长会有很多的套牢盘，啊，实际是没有，只是一个心理作用啊。但是不是所有的股票都对等，我们对等的，我们要看实际情况。那么看实际情况，我们就看这么几种啊。一种是大盘环境是不是比较好？如果大盘环境好，它的横盘时间就没有以前那没有前期那么长了。然后第二看主力锁仓是不是比较好，如果主力下面锁仓非常多，那么它的横盘时间也不会很长，因为你锁仓那么长，你怎么洗它也洗不出来，对吧？因为你锁仓的多，那么散户的获利盘就少，获利盘少你就洗盘时间就没有，不需要那么长的时间了啊。然后这个换手率，你看一下换手率，因为如果换手率非常高，那么它的洗盘时间也会短，比左边要短得多啊。就这三个因素你去研究一下啊，大盘环境、主力有没有锁仓、换手率高不高，从这三个方面去判断。在上升平衡中，整体涨幅也大部分取决于左侧下跌趋势平衡中的跌幅的大小，这是讲结构了啊，平衡结构。刚才是讲微观结构，现在讲宏观结构。前期跌幅越大，后期涨幅也越大，这样才能保持股票的整体结构平衡。那么我研究这个东西有什么好处啊？所以我们买股票时尽量选择前期跌幅较大并且近期涨幅不大的股票操作，我们获利的机会就大大增加，我们获利的空间比例就会大大增加。如果再加上主力实力雄厚，我们赚钱的速度就会快。第一个空间大，第二个主力实力雄厚，赚钱的速度就快。我们在股市当中不就是赚两个东西吗？赚什么啊？第一赚幅度，第二赚速度，是不是这样哦？啊，我们在股市中追求的是不是这两样东西？你天天在那研究，左研究右研究，你不就研究这两个玩意儿吗？研究幅度大不大，幅度大不大你就看前期垫的够不够大。涨速快不快，你就看主力实力是不是雄厚，主力实力是否雄厚还要我来说吗？啊，第一节课就给大家讲了五大特征，我的整体理论有五大理论体系，不是五大理论体系啊，五大结构体系。第一，坐庄认多体系，
你要了解坐庄。第二，强张运作体系，坐庄有强弱，强庄运作体系。第三，选股理论体系，你强庄怎么找到这个强庄啊？通过选股去选，选到了之后就开始买卖持有，这是交易体系，买卖交易体系。第五大，风险控制体系，不管你怎么牛逼，都有突发事件，那我们风险控制怎么控制？你把这五大理论结构体系你搞明白了，你在市场中永远都不会亏钱。以后还知道你的股价是处于中位、低位还是高位，会判断了吗？会判断了吗？你们都是我的学员，如果你后期再不会搞，再不会搞，再问一些无知的问题，你小心当师傅的要骂你啊！对，踢你屁股，踢你屁股！你把整个大个股的几年来的这个结构看一下，平衡结构看一下，然后前期跌幅又比较大，现在涨幅又不大，那么未来还有足够的空间。那么就搞这样的股票，你会赚钱。我每年都会搞到这样的大牛股，把平衡结构看一看，哪有没有压力，主力是不是强势，有没有比大盘强，在基本面稍微看一下就可以了。坦白来讲，基本面不需要去看，基本面主力都给你研究好了，你觉得你研究基本面比主力研究的更牛吗？比主力研究的更牛吗？主力不会研究，要轮得到你来研究，他都研究好了，他研究的结果就在股票里面体现出来了，知道吗？对，股票会说话，这个12号很牛啊，12号很牛啊。这是我今天刚刚准去注册一个文化传媒公司啊，文化传媒公司准备开发这个股票会说话的这个系列动画片。这个是一个伟大的工程，前无古人，后无来者。我就专门让股票是说话的，搞个动画片出来，这是绝密的东西啊，绝密的东西，不是给孩子看哦，专门给大人看的哦。当然你想培养孩子也可以啊。好，在上升趋势平衡中，整体涨幅啊，这里已经讲过了，现在讲啊，同样把艾斯德打出来，艾斯德打出来，前期从25块跌到4块，4块有没有涨到25块啊？有没有涨到25块？当然有的股票会超过，
有的股票会达不到，对吗？但是我们就看左右结构，我们就看主力实力雄厚，我们就看大盘环境，通过几个方面去判断它会不会超过啊。即使不超过，能够达到前期高点，我们也已经非常的不错了。09年的行情不是特别好，09年的行情不是特别好啊，算有一波行情吧。我们做了一个叫中色股份，有获利160%多。这只股票大家把它打出来啊，把中色股份打出来，中色股份，中色股份打出来啊，把中色股份打出来啊。前期乘3，这只股票你看看它整体几年来啊，在06年的时候，05、06年的时候，从3块多钱涨到38块，高了10倍。然后在08年的时候，从38块跌到4块，跌出了90%多。这个幅度够大吧？啊，够大吧？我们在这是持船之后的啊，持船之后从6块多钱做到了15块多，应该在15块左右啊，15块左右，跌幅大呀。然后竟然不能涨，我们还不知道，没有达到这个高点，看到吗？没有达到这个高点，并且当时大盘开始恶化了。2009年的8月6号、8月5号、8月4号，你看一下当年的大盘啊，就是在8月4号左右，大盘开始剧烈震荡的时候出来的。当时如果有先见之明的话啊，我们没有先见之明，有先进之明的话，这支票涨了多少？最后涨了30块去了，这支票最后涨了30块。啊，从09年到10年，09年的1月份到10年一的10年的11月份，不到两年的时间，从6块钱涨到30块，有五倍啊。我是没那么牛的啊。如果你有那么牛，你可以搞5倍。你觉得2年时间搞5倍可以？不到两年时间，你搞五倍，你觉得可以不可以啊？我觉得也不错啊。我觉得还是2年时间搞5倍，我觉得也是非常可观的啊。但是我是没那么牛的，因为我不是价值投资者，也不是长期投资者啊，我只是波段持有者。我的操作理念是中线或者中长线持有，机会好的时候呢就搞一个2波，机会不好的时候呢就搞一个1波，一般在1倍多一点，搞个2-3倍了。这样的日子还不多啊，不多，搞个50%-60%、70%-80%、1倍多，这个我还是，这样的例子还是比较多的啊。好，接下来讲下个股下跌时的平衡结构理论，这里我就不多讲了啊，我稍微念一下，它跟上涨趋势是一样的，在个股上涨的末期，股票因前期跌幅比较大，投资者追高买进股票的欲望减弱，获利盘卖出股票获利了结的欲望强烈，加上股票的估值比较高，一些有先见之明的主力和大众投资者开始逐步卖出股票，卖方的力量明显大于买方力量，
所以股价的下跌平衡趋势被打破，股价逐步进入新的，应该是上涨啊，上涨平衡趋势被打破，股价逐步进入新的下跌平衡趋势。在下跌平衡形成的初期，由于主力希望在高位缓慢卖出高价的筹码，主力也想多赚钱，对吧？他不希望马上就大快速卖出，你快速卖出的话，你打压的幅度会大，你的获利水平就低。主力在高位慢慢卖，所以卖的力度不是很大，然后呢，所以下跌趋势不明显，然后场外资金，场外的资金大部分处于观望状态，不敢轻易卖出。为什么股票进入高位了？为什么股票进入好，这个稍稍等一下，大视频没了。好，为什么股价进入高位的时候，场内的投资者不卖呀？有人告诉我吗？嗯，主力在高位慢慢的卖，场外的人买进去的可能性不大，因为很高位啊。然后场内的投资者卖的速度也没那么快，为什么啊？已经股票进入高位了，为什么场内的投资者没有大量抛售？对，渴望再创新高，人的欲，对，贪婪，人的欲望是最可怕的啊！我们叫人心不足蛇吞象。那个时候我在武汉讲课的时候啊，武汉有一个投资者卖了云南铜业，赚了十倍了，三十万资金，他的账户里面有三百万，然后跌到20块钱了，还不卖。到今天为止，我估计又回到了原始社会吧，啊，云南铜业，这是我记得非常清楚的啊，大家都觉得他拥有几百万，我们还在一起吃个饭，啊，这个嫂子我印象很深，啊，专门请我出去吃个饭的，大家都羡慕他，曾经有300万，百万富翁呢。在2006年、2007年的百万富翁比较大，我告诉大家啊，比较大。对于一个家庭妇女，能有20-30万搞成200-300万，那个是不简单的啊。在下跌平衡趋势形成的初期，由于主力希望在高位缓慢卖出股票，然后投资者持续观望的态度，不会轻易卖出，生怕卖出后又涨了，所以买卖双方的力量悬殊不大，股价会在高位形成一个相对的横盘整理区域，也就是相对平衡的横盘区域。当主力出货差不多的时候，这个时候买卖双方的力量就会发生对比力量就比较悬殊，然后当主力开始大量抛售的时候，而投资者买入欲望又不强烈，卖方的力量就会明显大于买方的力量，这种横盘的平衡状态就会被打破，就形成新的下跌平衡。当下跌一段时间之后，也就是消化了大量的套牢盘，
股价受到场外资金抄底的买入，又打破了原有的下跌平衡，股价会进入一个新的横盘整理区域，一方面消化场外资金的做多能量，另一方面积累场内投资者的做空能量，一旦做空能量再次占优势，那么横盘整理平衡就会被打破，股价就会重新进入恐慌性的砸盘下跌趋势的平衡状态，一直到下跌平衡趋势结束，进入下一轮的上涨平衡趋势为止。在下跌趋势平衡中，阶段性的下跌空间同样取决于左侧上涨趋势的平衡结构，这个跟刚才一样的啊，下跌空间跟左右是对称的啊。如果左侧的上涨空间真空区比较大，右侧下跌的平衡趋势啊，下跌趋势平衡中的阶段性下跌空间也会大，但并不完全是对等啊。跟大盘个股环境有关，跟主力这里跟主力实力无关啊，这里没有更改过了。下跌趋势没有什么主力的啊，有主力也是很弱的啊。然后跟大盘环境、个股基本面、前期真空区大小有关系，这里我就不多讲了啊，大家去理解一下。第六，阶段性的横盘，下跌也有横盘对吧？下跌的横盘时间也跟左侧的横盘时间是基本的相等的啊，也是受大盘环境以及换手率大小有关系啊。在下跌趋势平衡中，整体跌幅也大部分取决于左侧上涨趋势平衡啊，左侧上涨趋势平衡的涨幅大小，前期涨幅越大，后期跌幅也会越大，这样才能够保持股票的平衡结构。所以我们在短期内尽量不要去买入前期涨幅较大而跌幅又不大的股票操作，否则我们就会损失惨重，血本无归。这是活生生的例子，来把艾斯德打出来，艾斯德打出来，艾斯德打出来。这只股票从4.38涨到28.93，这是送钱之后的啊，应该是29块多。然后前期有人在哪儿买进呢？有人在2013年的11月份，大概在20块钱左右买进去过。我说这个股票未来没有前途了，没有希望了。然后他一赚钱了不屌我，然后又跌下来又少亏一点，他又不屌我。然后又再一次反弹，又创新高了一点点，然后又赚了一点点钱。然后黄老师，你看我赚钱了，你的理论不够牛逼。我是不够牛逼。我说你等着瞧吧，你等着瞧。嗯，因为这个下跌没有到位，它没有进入平衡结构，因为你前期下跌比较多，那啊前期上涨比较多，那你下跌也会比较多才对。你觉得现在这个位置能买吗？从30块跌到现在的14块，能买吗？你告诉我能买吗？能买吗？啊？符合平衡结构理论吗？能赚钱不能赚钱我是不知道的，但能买不能买我告诉你绝对不要买。你也许买了能赚钱，但是不符合平衡结构理论，因为它跌幅不够大。你现在14块有没有可能给你跌到8块钱去？8块钱有没有给你跌到4块钱去？
现在被套牢在里边去了。从几月份买进去的？从十一月份买进去的，十一月份买进去的，现在又快到十一月份了，又快到十一月份了。别人是赚大钱的，他却亏大钱了。那我现在告诉你，什么样的股票能买不能买了？凡是前期大涨过的股票，如果跌幅不是足够大，千万不要进。一只股票从哪里涨上去，它会跌到哪里去？这样的话，你能不能够判断高低位了？能不能够判断高低位？能不能够判断安全系数？我刚才讲这么多了，你还能不能够判断？每一个细微的平衡结构也跟你讲了，什么时候打破，在什么位置打破，整个空间怎么样，该不该买？有的人说这只股票跌30%了，可以搞了，跌30%也别搞。你不符合平衡结构理论。好，下一节课给大家讲股市剑客与狼共舞系列的第八节，也是最后一节课，是这个系列的最后一节啊，股市猫论。什么是股市猫论呢？这是邓小平的猫论。黑猫白猫，抓到老鼠就是好猫。我们中国人也研究三大理论，波浪理论、道氏理论、江恩理论。你研究这三大理论没有帮助中国人解决实质性的问题，然后有讲指标的也有很多，对吧？我不敢说它没有用，每一样东西都有用，但我讲的也有用，我讲的跟别人不一样。不管你认可不认可，我能抓到猫啊。所以我们也没有必要去抨击别人的理论，你也不用去抨击我的理论，我也不必要去抨击别人的理论，各有各的东西。我没有讲一个指标。那么呢，你能接受，你喜欢，你就听我的；如果你不喜欢，你就听别人的。我下一节课就专门讲股市猫论，好不好？股市剑客，原名黄华七，联系 QQ 37984974，官方网站www.股市剑客梦工厂第一个字母.com，视频网址 http://股市剑客全拼.56.com，淘宝店网址 http://股市剑客梦工厂第一个字母点淘宝全拼.com。本录像于2014年8月25日录制。那么今天的课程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收听，我们下一周同一时间再见。